弟兄姊妹，今天是2023年10月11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19篇49节到56节，申命记第5章第1节到21节，彼得前书第2章第4节到第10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阴谋。阴谋是说一个人的言行不一，他们表面和善，却心里诡诈。有句话说：知人知面不知心，心中有诡诈、心存不轨的人，才会想要去害人。这样的人能够被称为是基督徒吗？他们能够被称为选民吗？其实这样的人基本上就是背离上帝，因为上帝是圣洁的，上帝是真实的，上帝是公义的上帝。那么相信上帝、跟随上帝的人就不应该背逆上帝。圣经申命记第6章第10节到25节的经文这样说道：上主你们的上帝会照他对你们祖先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所许下的诺言，领你们进入那土地。那地方的繁荣城市不是你们建造的，屋里堆满的好东西也不是你们积存的，那里的水井不是你们挖掘的，葡萄园、橄榄园也不是你们培植的。上主领你们进去，使你们吃饱的时候，你们要小心，不可忘记上主曾经把你们从被奴隶的地埃及抢救出来。你们要敬畏上主你们的上帝，要敬奉他，奉他的名发誓，不可拜周围各国的任何神明。如果你们拜别的神明，上主的怒火会把你们吞灭，因为与你们同在的上主你们的上帝不容许任何神明跟他对立。你们不可跟从前在玛撒那样的试探上主你们的上帝。你们要谨慎遵行他向你们颁布的法律，你们要做上主认为正与善的事，这样就能事事顺利，并且你们要占领上主应许给你们的祖先那肥沃的土地。你们也要照他的命令赶走敌人。将来你们的子孙要问你们：上主我们的上帝为什么命令我们遵行这一切法律诫命呢？你们要告诉他们：我们曾经在埃及做埃及王的奴隶，但是上主以大能解救了我们。我们亲眼看见他在埃及人中间，在埃及王和他所有的臣仆面前行了神迹奇事。他照着他对我们祖先许下的诺言，救我们脱离了埃及，领我们到这里，在这块土地赐给我们。后来上主我们的上帝命令我们遵行这一切的法律，敬畏他。如果我们听从，他就时常保佑我们，使我们兴盛。如果我们切实遵行这一切的诫命，他就悦纳我们。摩西提醒他，劝勉以色列人，跟随上帝的人不可以背逆上帝的律法与真道，必须要学习上帝的美善。摩西这样说：你们要告诉他们，
我们曾经在埃及做埃及王的奴隶，但是上主以大能解救了我们。我们亲眼看见他在埃及人的中间，在埃及王和他所有的臣仆面前行了神迹奇事。他照着他对我们祖先许下的诺言，救我们离开了埃及，领我们到这里，在这块土地赐给我们。后来上主我们的上帝命令我们遵行这一切的法律，敬畏他。如果我们听从，他就时常保佑我们，要使我们兴盛。如果我们能够切实的遵行这一切的诫命，他就悦纳我们。如果不切实的遵行上帝的诫命的人，就不属于上帝。这是耶稣基督的教导，是约翰福音15章葡萄树比喻的记载。耶稣基督说：“我是真葡萄树，我父亲是园丁。所有的连接着我而不结果实的枝子，他就剪掉；能结果实的枝子，他就修剪，使它们结更多的果实。我对你们所讲的信息是已经使你们洁净了。你们要常与我连结，我就常与你们连结。要是不跟我连结，你们就不能结出果实。正像枝子不跟葡萄树连结，就不能结果实一样。基督徒要连结在耶稣基督里，要与上帝的公义有关，所以不能成为那种奸诈的人。心里有诡计的人，不连结在上帝的人，就必要被剪除，因为他们不属于上帝。但是那一些上帝的选民，就是自称为上帝选民的法利赛人、经学士以及当代的祭司们，却是心中存有诡诈。他们虽然宣告自己是上帝的选民，却是排斥他人。他们看不起加利利人耶稣基督，甚至因为基督而阴谋要杀死耶稣基督。这样的人怎么堪称为上帝的选民呢？他们的行为根本就不是上帝的本质，他们根本就没有连接在上帝的那个枝子，而是在悖逆上帝的道路上来行走。约翰福音第11章45节到57节记载，许多人来探望玛利亚的犹太人看见耶稣所做的事，就信了他。但也有些人回去见法利赛人，把耶稣所做的事向他们报告。因此法利赛人和祭司长就召开议会，在会堂说：这人行了这许多神迹，我们该怎么办？要是让他这样搞下去，我们大家都相信了他，那么罗马人会来掳掠我们的圣殿和民族的。他们当中有一个人叫该亚法，就是当年的大祭司。他发言：你们什么都不懂，让一个人替全民死，免得整个民族被消灭。难道看不出这对你们是一件合算的事吗？其实这话不是出于他自己，只因他是当年的大祭司。
他在预言耶稣要替犹太人死，不但替他们死，更要把分散各地的上帝的儿女都召集在一起，合成一群。从那时候开始，犹太人的领袖们就计划要杀害耶稣。因此，耶稣不在犹太地区公开活动，他到一个靠近旷野叫做以法莲的镇上去，在那里和门徒一起住。犹太人的逾越节快到了，节期之前，许多人从乡下上到耶路撒冷去，要在那里守节敬礼。他们到处寻找耶稣，当他们聚在圣殿里的时候，彼此对问：你认为怎么样？他不会来过节吧？那些祭司长和法利赛人早已下命令，如果有人知道耶稣在什么地方，就必须报告，好让他们去逮捕他。这种阴谋的方式出现在出埃及记第1章，其实是法老王来交代希伯来的产妇，一旦看见出生的是男孩的时候，就要把他们处死。但是法利赛人却是更恶劣啊，比法老王还恶劣，因为他们的目标是把那个同为以色列人的耶稣基督来逮捕致死。他们不但是没有爱，更因为心中的嫉妒，就处心积虑的想要除掉耶稣基督。我们呢？基督徒的我们是否是真的彼此相爱？是否真的爱人如己？或者是我们心里有嫉妒，我们不愿意跟人家和平的相处。最近在中东，哈马斯激进派就侵入了犹太教区，杀害了许多的以色列人，也掳走了许多的以色列的少女。哈马斯是伊斯兰教的逊尼派，他们也自称是亚伯拉罕的后裔，但是却以阴谋、以武力来对抗、杀害不同政治立场的以色列。基督徒们，你我是法利赛们吗？是哈马斯们吗？或者我们应该是基督们？诗篇119篇49节到56节，求你记得你向仆人所许下的诺言，因为你的话使我有了盼望，甚至在患难中我也受了安慰。因为你的应许赐给我生命，骄傲的人不断地侮辱我，我却不曾违背你的法律。我记得你以往给我的教导，上主啊，你的教导使我得安慰。我看见作恶的人背弃你的法律，心里的怒火难以抑制。我在世上寄居，我作诗歌颂赞你的命令。上主啊，我在夜间想起你，我谨守你的法律，遵行你的命令，就是我的喜乐。求主帮助我们成为公义的人，不但能够爱人如己，更能够以上帝的公义来待人。求主帮助我们成为你忠心的仆人，蒙主你的喜悦。祷告，感谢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